哥回来了，真是天大的喜事！天下有主，请大哥即日复位，凌御天下。不不不，天位已定，不可再议。 多亏弟弟在危难时刻挺身而出，独掌大局，化危为安，帮国家立下大功，皇位你应该做。我奉皇太后懿旨监国，臣子之职，分当应为，还是请大哥复位。 天位已定，不能再议。我能回到这北京城，安居在这宫中，已经心满意足了。大哥，你看我这身体，如风前烛，雨中灯，对祖宗不孝啊，实在难当重任。 还请大哥接过京宝，凌御天下，替弟弟我分担一些。弟弟我也不胜重负，承担不了。弟弟，你正值春秋鼎盛，身体有恙，休养几日便是。我自入长城一路而来，物阜民丰，人人皆道。 天子圣明，百姓才用皆足，此事你怎能弃退隐之心，弃天下于不顾呢？既然大哥以天下相托，我不敢不竭忠尽力，以报社稷苍生。还望大哥。 时常提点弟弟，以免弟弟我犯错。 三辞三让已毕，皇上亲迎太上皇入居南宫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
月娘，老徐呢？娘，说谁呢？他说的是徐先生。好，来，我们喝一杯。不行。 这饭没有徐先生吃不下。到了北京城就没看见他。金英，在。太上皇，却叫徐兵先生过来，说我们在等他吃饭。再不来，饭菜都凉了，快去。 是。皇上说。 这里是禁宫，外人进不来。为了保护你的安全。
当然，这里比塞北的帐篷好到不知哪里去了。是。皇上能如此优待于我，真是贤俊。让我们一起举杯，遥祝皇上龙体安康，万寿无疆。让奴婢来切，把刀收起来。不用你切，都切开了就凉了。我们边切边吃，要不你也来一块？不不不不不。好了，好孩子，这儿啊是宫里，除了护军，我们都不能带刀。是咱们不能拿刀，说了你也不懂。金英，奴婢在。我不让你难做。这把刀其实是齐木阁俘虏我的时候，我身上所佩戴的刀。现在我回来了，这把刀也没什么用了。你太上皇是个穷人，我把他赏给你。谢太上皇。纯菜羹极为难得，是浙江镇守的太监刚刚进贡的。你看，千里迢迢送过来，居然还是绿色的。这绿还不足为奇，最重要的是，纯菜的外面涂了一层厚厚的胶汁。如果纯菜没有了那个胶汁以后，就没那么好吃了，是不是？嗯，好吃。给许先生留一碗吧。你快吃吧，许先生在宫里。几千坛纯菜还是有的，你们和他相处倒是亲得很呢。
娘，你知道吗？他干的最痛快的一件事儿是什么？莫不是杀了喜宁？正是。这喜宁怎么就这么可恶啊？那死太监差一点把我们都给害死了。我们两这条命是许先生和大汗拼命拼下来的。许先生用刀逼着大汗放人，我当时一点办法都没有。大汗的心比铁还硬，我和孩子一起死在他面前，他连眼睛都不眨一下。偏偏是许先生还能镇得住他。伯彦天木尔跟我说，我们三个从帐篷里走出去，大汗对周边的人说，你看看人家，君有情，臣有义，没有一个只顾着自己逃生。大明还是个上榜，怎么说着说着话就哭上了？去看看孩子醒了没有。娘，去吧，去吧。娘，这月饼您给徐先生送过去，不要说是赏他的，就说是我送给他吃的。我的儿子也长大了，知道会对人好了。和徐先生聊了很多前朝的旧事。秦始皇兵力强盛，13年政权就倒了。唐太宗那么英武，玄宗因喜爱女人，外戚弄权，以至于由盛转衰。我们每天都聊到很晚。帐篷里很冷，我的脚也很冷，睡不着。他就会把我的脚这样的夹紧。我跟他说，如果我做周武王，要他做我的姜子牙；如果我要做刘邦，就让他做我的张良。别说了，别说了。千万不要再说了，切记，切记，切记。曹公公，您属龙啊，我属兔。哎呀，完了，可以喝酒了。我可不跟骗子喝酒。曹公公，您此言差矣。秉礼监掌印太监，如果我没算错的话，9月份您就能坐上。咱家倒是想坐，今天是8月15，下个月要是坐不上，把你头拧下来当酒壶。哎哎，曹公公，曹公公，今年可能是赶不上了。属虎的要掌大印，属龙的身居高位。你说属兔的，你呀，我跟你说，这盘棋，曹公公，曹公公，哎。Thank you.
我一直以为这日子能好过一点，只要他回来。唉，可是没想到啊，更难了，每天提心吊胆。你觉得他有变化吗？想他爹了，许先生。他说你每晚都给他讲前朝的史事，那些血腥杀戮的东西，我不想让他知道。不是我要讲，是他非要听。这孩子已经成龙了，小池子里养不活，你也要离他远一点儿。你教的？他跟我讲，他在北京城下光着屁股骑猪，他就觉得是在做梦，等梦醒了，他就已经不是皇上了。那个时候他就已经长大了，他要学狩猎，学骗人，学杀戮，他姓朱，这都是他骨子里的东西。说到底，是老天爷教他的，这些东西都写在他的血脉里。有时候我也不知道我该不该教他，让他死在瓦剌，也许对这个国家更好一点。我是不想让你担心。还是个反贼。这月饼，他再三叮嘱说，说不是赏你的，是送的。哼，吃一个吧。万万不可！张良后来跟随赤松子做神仙了。我喜欢后半段。太上皇，他一会儿哭，一会儿笑，有的时候说话的声音特别小。说的也都是在瓦剌生活上的事儿，有金鹰在前面伺候着，奴婢也不敢靠前啊。金鹰，太后宫里那个？是皇上。太后早有防备之心了。你说她为什么有防备之心啊？啊？她一定有了谋逆之心。皇上，这太后和太上皇的信，您都看过了，这里面也没说什么呀。哎，你懂什么？皇上，信是可以讨割的，啊？旁人根本看不出来。皇上英明。金鹰一定知道点什么。你们这些殿前司和镇守司都是吃干饭的，你这个东厂也是吃干饭的。皇上，这金鹰，这金鹰是太后的人，我们怎么也得给他三分面子。
大兄，你说你身上带着他干嘛呀？你是要刺王杀驾吗？滚！哎呀，咱们都是给人家当奴才的，最重要的是活着。我怎么说，你怎么认？咱们麻利儿的，我把你放下来，皇上那儿还另有封赏。进。这把刀是太上皇给你的，太上皇让你拿着它用来刺杀皇上。太上皇是咬牙切齿的咒骂皇上啊，他一心一意的想要谋逆。那天晚上，太上皇跟太后密谋了半宿，他们想要兵变。对，兵变。哎呀，这跟谁兵变呢？唉，反正就是太后的那些老臣吧。哎，金公公，你要是看谁不顺眼，你也写进去，咱们做个铁案，一次性把看着不舒服的全都罗列起来。嗯，这个可是天字一号大案，没有我兴安，谁也办不下来。怎么着啊？末将石亨进。哦，觐见太上皇。末将不敢。什么？末将不敢，末将站着回话。多谢太上皇赐座，敢问太上皇，您认得金英吗？当然，我正在找他。宫里每个人都支支吾吾的，这也奇了，好好的一个大活人，难道飞走了吗？息怒啊！我没有怒。金英他现在人在哪里？还活着吗？回太上皇的话，在东厂。这个案子不是末将办的，末将只是听说太上皇这儿出了件大案，末将就一头雾水的赶过来。末将现在也难为的要命啊！石将军，嗯。你看这可如何是好啊？这上面写着，我派金英刺杀皇上，还送了他把刀，和皇太后商量要谋反，无稽之谈。这儿的房顶太高，我的孩子有些冷，要个被子要了一个月。你见过这么谋反的人？是是是，
这的确有些寒酸。那太上皇晚上该如何呀？我们把自己的衣服给孩子盖，自己冷极了，就拿着桌子盖自己身上。太后知晓吗？她知道了，也只能是担心。这里再冷，也没有草原上冷，还要顾及皇上对太后的疑心，太后也不好多来。石将军，哎，咱们聊正事吧。啊，对对对，说正事。太上皇，您看这样好不好？我就说是那金鹰胡说八道，把他杀了不就得了？你为什么要杀无辜的人？你们兄弟俩闹，我管不着。但那把刀是我的，他们要杀，就可以冲着我来。再说了，你跟弟弟要几床被子，倒是正经事儿。孩子都快冻死了，他们要是怀疑你造反，就直接把我们俩给杀了，免得在这虎着受罪。这还不如瓦剌呢。你看，你又着急了。我们正在商量，正在谈。石将军，哎，我还能救金鹰一命吗？好，你说的办法也很好。石将军，有件事情想请求你。能借我点钱吗？您有多少？你随便讲。不是我要用。金鹰尽心对我，他为我而死，我也没什么能够给他的。你帮我去给他买个棺材，好好下葬。等我遇到母后，拿到钱以后，再还给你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只是，太上皇，您可千万别说借字。您放心，金鹰的后事末将一力承担。一个太监，太上皇都有如此的恩情，让我们这些当臣工的惭愧之极呀！皇上有旨，让我们镇抚司的兵保护南宫，今后啊，还要多多打扰太上皇。被子的事儿您放心，我让当兵的扛几双新的来。让那帮烟货敢嚼我的舌根子，他们还能咬下我的？哦，太上皇恕罪。末将告退。石将军，请受我一拜。太上皇，使不得呀。石将军，北京保卫战，你跟你的侄子石彪踏破敌营，送军报，率领神机营在安定门外血战野先，立了大功，才能弥补我的过错。于公于私，这个礼你受得起。在下身无长物，无以为报。
太上皇圣明。太上皇圣明啊。末将没有别的本事，就是打仗不要命。咱不能眼睁睁看着大明完了吧？末将都不知道该说什么了，末将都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你看，雕的真好看。我也觉得。对了，我用木雕了一个嘎拉哈，但是分量又不够。没关系，嘎拉哈太厚了，将来要一块玉，等玉雕好了，孩子就可以玩嘎拉哈了。不是给孩子玩的。不是给孩子吗？是你玩。你想跟我玩嘎拉哈？你这个样子特别像猴子。我给你雕猴子。你还会雕猴子？这么厉害？早知道不回来就好了。可这是你家呀。你就给你弟弟求求情，就说不想当皇上了，给我们一点地，我们放羊，养牛也可以啊。我们汉人有句话，希望生生世世不生在帝王家。我以前还觉得这话刺耳，现在明白了，这个家连鬼都做不了。弟弟不会相信，我不想当皇上。